어리름 도움 내 모션 거의 너 고독한 내 약술에 때리고 I know 김지은 마무리 다해 사실은 가수로 생각시 가수 Hello， 大家好，我是阿姨。看到开头我穿着棉袄的样子，你们是不是非常的疑惑？因为我更疑惑大家那里到底现在是什么天气？你们还在穿大衣的请扣一，已经开始穿短袖的请扣二。如果你就已经是正常进入春季的，看视频就可以了。入正题，那今天这一期的主题就是奶油甜妹风和懒人运动风的一个对比，还有讲到一点点的普通人穿春夏流行色的小技巧。这一期的衣服呢，都是在淘宝新势力周上面买的。其实淘宝每个月大大小小的活动很多，每年有2次最大规模，就是春夏和秋冬的新势力周。这一次呢，就有近10万件春装发布，就在3月24号0点，也就在我发布视频的当天正式开卖。活动力度非常大，就是满200减20。所以如果你感兴趣的话，就接着看吧。奶油甜妹风呢是新势力周里面的主要风格，其实也是我最擅长的，就是拿一些冰激凌色系进行搭配，营造出那种甜甜的温暖的春日感。我觉得我今天的妆化的也特别的适合春天的那种嫩嫩的感觉，是不是？其实今年春夏流行色我看了一下，就有非常多的冰激凌色系，但是也少不了一些奇葩色。在这张图里面，请大家仔细看看，你今年有没有买过这些颜色的衣服呢？认真仔细的挑选，还是能挑选出非常适合普通人穿的色系的。从第一套开始讲，奶油米色的西装，它这件是比较厚的一个棉麻的材质，这种双排扣。它的这个垫肩呢做的是比较厚实的，让你的肩膀看起来超级的挺阔。我最喜欢它的设计是背后一排的扣子，这个扣子是可以打开的，就跟普通的西装马上就不一样了。搭配的第一件衬衫，它是一个非常轻薄的一个雪纺材质，其实可以作为一个防晒衫了。它有那种油画丙烯的那种乱刷的感觉，就主要是蓝灰色这种相间的，但整体看上去就是一个非常清新的一个淡蓝色，前面是有2个小口袋的，而且它不是特别的透。玫红色我们普通人这穿整套是真的非常难驾驭的，所以呢，普通人穿流行色技巧之一就是偷天换日，偷梁换柱。蓝配眉粉变成蓝配灰粉，然后这个呢是一条阔腿裤，因为它不是一个松紧腰的，但是对梨形还是挺友好的，因为它臀部非常的宽松，然后腰部对我来说又刚刚好，它又是一个非常直筒的阔腿裤的裤型，就没有那么显瘦，但绝对不会显胖的一条裤子。我把这个衬衫的一边给掖在这个裤子里面穿，这样子单穿的时候其实是有一点这种职场 OL 风的感觉，但因为它的颜色非常的柔美柔和，又像是那种可以出游穿的那种 look。米色的西装看起来会更加的正式一点，这一套就是那种甜美之中又带着一点飒飒的职场感的穿搭。粉末绿，请记住这个不叫薄荷绿了，我们普通人非常适合驾驭的这种奶油色，冰丝的材质非常的薄，很丝滑。它其实就是一个非常简单的字母的设计，比较干净，但是呢它有非常多的颜色，而且这一次的新势力周呢，我看到它有活动，就99两件。我发现现在 T 恤真的越来越贵了，就基本上都是99、100多一件了，你夏天都买不到这么便宜的款式。这个颜色我觉得一看就非常适合春夏，有那种冰激凌绿色、蜜瓜色的感觉，是比较宽松的这种版型。我给它搭配的牛仔外套啊，这个蓝绿的搭配真的是经典。这件牛仔外套呢，它是比较特别的，蝙蝠袖加上一个小短款的设计，它的这个袖子呢既长，它又不收口，有一点像那种街头女流氓唱京剧的感觉，然后你折上去的话就会稍微正常一点。然后我给它下身搭配的就是一条集了这个蓝色跟绿色为一体的这种密密麻麻的小碎花裙，后背是这种松紧腰的，它这条也是夏天可以穿的一个雪纺裙了，夏天也非常适合的一套这种出游的穿搭。里面的内衬是比外面这个短一截的，只是一个防走光的作用，然后也不会觉得太厚重，外面这层真的是非常的轻薄，但是它这条是没有拉链的，对于我这个臀围来说穿上稍微有那么一点点的吃力。长度呢膝盖下方，所以小个子也可以穿，把这个 T 恤系进去，打造一个高腰
腰线的感觉，一个西装套装。因为这个颜色其实非常日常，然后又奶奶的这种感觉吧。这个流行色吧，你就怎么买都不会踩雷的，明线的设计的，小收腰的这种感觉。如果做的完全是收腰版，其实是比较成熟有职业套装的感觉。然后它就是看起来有一条收腰的线，但其实版型还是直筒的。我特别喜欢它的这条裙子，你分开穿都很好看，一片式的裙子，它这里都是有3颗扣子可以调节腰围的，故意给穿斜了的那种。这一半是百褶裙的设计，然后这一半是牛仔裙的。一片式的裙子比较通有的一个毛病就是容易走光，小带子跟前面这种扣上，你就不会轻易的被风给掀起你的裙摆。单层的没有内衬的，还有2个这个小口袋，看不出来它这么便宜，质感却这么好的一件宝藏单品了。它这个衬衫呢，摸起来也是雪纺的材质，但是真的完全不会皱，而且居然没有那种很塌的感觉，就是你手做的这里也是比较厚实的，它就是这个袖口跟领口的地方都是加厚了一层，所以特别有质感。飘带的设计，然后下面就是没有纽扣了，你也可以把这个两边系进去，然后留2个飘带，或者把它打一个蝴蝶结，有很多的穿法，一衣多穿的感觉，又高腰又遮肉又少女的典范。那个亮黄色也是我们正常人都无法穿的，明星都很难穿好看的颜色，偷梁换柱替换成了这个奶黄包的颜色。我可真是个小机灵鬼儿。我给它搭配的这套稍微的活泼可爱一点，因为我给它里面搭配的是一件短袖 T 恤，这一件是我看到的比较可爱的一个，因为它的这小熊是害羞的捂起了双眼，天生长在它身上的那种数码打印的感觉。然后它的这个版型也是比较大的，就是一个非常纯正的白色，只要搭配这种 T 呢，就会一下子就减龄满分，就更加的少女活泼一点，就不会显得这个西装穿的特别的老气。下身呢搭配的就是今年的流行色，其实是有官方术语的，覆盆子雪趴色，高饱和的缤纷色彩，上身又娇又媚，反正普通人肯定是无法驾驭的。我很难想象它穿在我上半身的样子。当它变成了一条裙子搭配的时候，我就觉得它非常的活泼可爱明亮的一个颜色。这个颜色其实跟那个还是有一点点差别的，它稍微没有那么亮，上身有花纹的，下身又这么明亮了，所以搭配上这个西装就正好作为整套 look 的一个提亮的感觉。所以就可以看到这个西装真的是非常的百搭了，连这种奇葩色都可以驾驭在一起。这件开衫比较特别的一点就是它的这个纽扣，它加上了这个玫瑰花型的这种纽扣，一下这种春天的气息就来了。然后它的这个领口非常的大，单穿如果你上半身不是那么瘦，会有一点显胖，就可以像我一样在里面叠穿件白 T， 没有把它完全扣起来的，下半部分给敞开，露出裙子的部分。现在在我身上穿着这条裙子比较特别的就是它下摆有一个这个花边，然后它的腰部也是一个半松紧腰的状态，所以真的很显瘦的一条。因为它上面这里有一点点红色的元素，然后下半身就整个都是一个正红色，都是纯色的状况下，红色格纹的包包，就整体的颜色色系虽然还是很统一，但是看起来还是有一点花样的，就没有那么的单调了，做了那种灯笼袖的感觉，我觉得穿上立马就变身玫瑰花少女。然后接下来进入到懒人运动风，这个也是今年淘宝新势力周的一个主要风格，也是我平时最常穿的一个风格，不费力气，随便一穿很舒服的一个穿搭吧。第一套其实就是我身上的这件 T 的话，它里面就有那个流行色里面说到的那个紫水晶蓝，那它到底是蓝色还是紫色呢？这个紫色你大面积的想象下穿在身上是很难驾驭的，所以就把它藏在这个衣服的里面各个缝线处，然后包括底下银线的地方也是做了这个紫色，做了那种凸起的刺绣，摸起来很精致。图案这里是做了那种棉布的，就是一个非常可爱的独角兽的一个感觉。整体的颜色是这种藏青色，非常日常百搭的一个颜色。因为其实懒人运动风嘛，就大部分其实我穿的都是这种比较暗的，就既日常又没有那种很用力的感觉，松松垮垮的一整套，搭配一个
白色的一个直筒裤。这些面料呢是比较薄的了的一个纯棉的质感，就是把它系在下身的裤子里面，外面再搭配上那个蓝色的牛仔外套，其实也是可以的，就比较的更加休闲运动的感觉。广州、厦门、南方的旅客请注意，你们的穿搭到了。这件短袖真的很特别，那种毛巾的一个材质。如果有一天你不要它的时候，你就把它剪成好几块放在家里，又时尚又实用的好几块抹布，穿完以后还能用。然后这件它就是一个短袖的 polo 衫，虽然说我拍的时候，我觉得真的整个人在瑟瑟发抖，穿上身我觉得真的非常的好看，就很休闲的感觉。它的这里的印花就是里面有透露着各种法式蓝的这种线条，因为法式蓝你整片穿也是很难驾驭的，把它印在这里当做这种线条的色彩感，然后整体看上去还是白色，这样就非常的日常，又很有设计感。真的是毛巾的这个面料，整体可以看出它也是比较长的，我是把它系进去穿的，搭配在一条短裙里面。冬天还没走，我已经开始穿短袖短裙了，所以说做穿搭的博主真的也是非常不容易的。干净的这个版型，然后这种就是下摆你一定要宽松，越宽松呢显得你两条腿就是越细。然后这条也是一个非常深的这个藏蓝色，这个还是比较百搭的一条。然后当然如果你觉得有点冷，随便搭配一个牛仔外套啊，连帽开衫这种都是可以的，是非常简单但是又比较出彩的一套搭配了。这个外套其实还是比较特别的，从来没有买过这种样式，但我觉得非常好看，很高级感，不完全是那种运动风的，搭配成其他的样子也可以是那种通勤风衣的材质，但是又做出了那种衬衫的版型，前面一排这种扣子。比较特别的就是它的下摆，这里它是做了一个这种花苞型的，下身穿的只要不是特别宽松，就是会显得你下半身比较的细。里面搭配的就是这件白色的小熊 T， 这个风衣就是非常有大牌的那种质感吧，摸起来很舒服。它是本身就是有那种做旧感，是泛了一点白的那种藏青色，就不是那种很深的藏青。接下来这件也是非常花里胡哨、很有设计感的一件，它这个是很滑一个材质的衬衫，但不是那种雪纺面料的，这个颜色就比较多了，里面既有什么明亮黄啊、法式蓝啊，就各种颜色穿上身，花里胡哨的感觉。你里面不要再穿的特别花了，我这个衬衫我是直接用来单穿的，它这里袖子很特别，是这种拼接款，它是用纽扣扣起来的。长袖衬衫也可以这样解下来2颗，然后露出你手肘的一部分，酷的那种运动风。然后也可以把它完全袖子2个拆卸下来，夏天的时候就可以一多穿的短袖的衬衫了。而且我觉得它的整体的配色还是非常日常好看的，上身的这个花纹图案比较多，所以我搭配的下身就是单色的牛仔裤，真的是非常必备的。因为你不管上身穿怎么花，随便搭配一条黑裤子总归是没有错的。异常的显腿长、显腿直，而且它是有点偏长的一个直筒的版型，虽然这么的有弹性，但是它也不包腿，介于懒人运动风和奶油甜妹风之间的。因为上身给它搭配的是这种可以说是篮球背心一样的一个单品，是一个非常厚实的卫衣的面料，就里面也是纯棉的，所以夏天穿你里面就搭配一条短袖，它还是比较厚实的，下摆跟领口做的是一样的这种拼色的螺纹的感觉，这个里的袖口做的很宽松，你夏天其实也可以里面穿一个紧身的吊带的小背心那种也可以。前面是一个小小的刺绣贴标，整体是比较干净的一个版型，然后又是比较运动风的，搭配的就是那个蓝色的一片式的那条裙子，既有运动感又有甜美少女感，就整合起来就是一个甜酷风的 look。白色的马甲真的是很好搭的，而且很适合作为一个情侣装来穿。OK， 那这些衣服都介绍完了，这2种风格你们最喜欢哪一种呢？最种草的是哪一套衣服呢？值得注意的就是淘宝这一季的新势力周呢，还推出了淘宝首档的明星潮流穿搭微综艺。
春熙门洞，里面有10位明星展示各种的服装搭配，就除了懒人运动风啊、奶油甜妹风啊，还有最近很火的辣妹风、山系露营风、3坑姐妹风等等。如果里面有种草的衣服呢，都可以在淘宝新势力周里面买到。那感兴趣的朋友就可以去看看，趁现在千万不要错过这次的满减活动。这次活动的话是24号到26号，就是星期五结束。谢谢你们收看这期的视频，如果喜欢这期视频的话，千万不要帮我一键3连一下。那我们就下期再见啦，拜拜。